关于生命的智慧都在神的话语里。朋友平安，让我们陪你读圣经，一天一章，生命发光。今天来读约伯记第28章。和前几章的文体不同，这一章是穿插在对话之间的一首优美诗歌。有一部分的圣经学者认为这是约伯说的，但也有一部分的学者认为这是作者所留下的一段对于智慧的看法。我们可以用很多的知识和技术去找到自然界中的各种宝藏，但却没办法用同样的手段去取得智慧。那究竟要如何才能拥有智慧呢？就让我们一起来读约伯记第28章。约伯记第28章。银子有矿，炼金有方，铁从地里挖出，铜从石中融化。人为黑暗定界限，查究幽暗阴翳的石头，直到极处，在无人居住之处刨开矿穴，过路的人也想不到他们，又与人远离，悬在空中摇来摇去。至于地，能出粮食，地内好像被火翻起来，地中的石头有蓝宝石，并有金沙，矿中的鹿鸷鸟不得知道，鹰眼也未见过，狂傲的野兽未曾行过，猛烈的狮子也未曾经过。人伸手凿开坚石，倾倒山根，在磐石中凿出水道，亲眼看见各样宝物。踏风避水不得滴流，使隐藏的物显露出来。然而智慧有何处可寻？聪明之处在哪里呢？智慧的价值无人能知，在活人之地也无处可寻。深渊说，不在我内；沧海说，不在我中。智慧非用黄金可得，也不能凭白银为它的价值。而翡金和贵重的红玛瑙并蓝宝石不足与较量，黄金和玻璃不足与比较，金晶的器皿不足与兑换，珊瑚、水晶都不足论。智慧的价值胜过珍珠，古时的红碧玺不足与比较，金晶也不足与较量。智慧从何处来呢？聪明之处在哪里呢？是向一切有生命的眼目隐藏，向空中的飞鸟掩蔽，灭末和死亡说，我们方闻其名。神明白智慧的道路，晓得智慧的所在，因他鉴察直到地极，遍观普天之下，要为风定轻重，又度量诸水。他为雨露定命令，为雷电定道路。那时他看见智慧，而且述说，他坚定并且查究。他对人说，敬畏主就是智慧，远离恶便是聪明。诗里的主人公说，真正的智慧在人群里是找不到的。即使有这么多赫赫有名的哲学家、思想家和心理学家为人们提出见解，但是关于生命的意义和生命的方向等问题，人们还是没有一个足够满意的答案。亲爱的朋友，你也曾经流连在书本、网络或人群间寻找智慧吗？鼓励你，熟读圣经的话语就是最好的方向。因为圣经说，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。相信透过稳定的读经生活，你将会越来越认识神的心意，也越来越有从神而来的智慧哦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求你使我从圣经中更多认识你的作为，并且学习你的智慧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祝福你在神的话语里找到生命的智慧。陪你读圣经，我们明天见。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。